亲友们好，今天来我们来学习练习曲四的第二段。那么拨拉这个指法在传统的古琴曲里面呢，一般是用在同音和声上面啊，同音八度这样一个和声。那么我们这本练习曲呢，除了练习一些传统的曲子里面常用的指法以外，还会有一些新的探索。那么第二段呢，我们练习的就不是同音关系，那么大部分是一个纯五度，还有个别地方是小六度。所以大家看，就是第二段的第一小节，它是明十七散六拨拉，那么明指放在十徽七弦的十徽跟六弦的散音，那么这两个音的关系是一个纯五度的关系，大家分开听一下，它是一个纯五度的关系，所以这样一个拨拉出来是一个纯五度的和声。那么下面还有一个新的指法，叫做燕的指法。那么这个燕的指法，大九燕七是大指的九徽燕在七弦上面。那么燕这个指法呢，是用大指，左手大指的侧面敲击琴弦的某一个部分，得到一个得到一个乐音大家可以听到这个声音，这个是大九燕七。那么有先有明指在琴上大指在燕，这个叫燕。如果没有明指，那个叫虚燕，这个叫虚燕。那么这个就是叫大九虚燕七。那么我们前面已经有明指在上面了，燕下去这个就叫燕。那么下面一个指法也是一个新的指法，叫掐起或者是叫掏起那么传统的琴谱里面呢，既有写掐起的，也有写掏起的有不同的写法，也有不同的读法。那么掏起可能会情况多一些。那么这个下面一个指法的读法是明十掐起，也就是说明指摁在石灰上面，这个掐起呢是大指有点像抓起，但抓起得到的是散声。那么现在掐起呢是明指摁在板上那么得到的是一个按音的声音但是它侧动琴弦的方式跟抓起有一定的相似也是要向侧面轻轻的拨它一下，大家看这个大指的韵指向侧面拨动琴弦得到的一个按音，这个叫掐起。所以第二段第一小节前两拍的读法，明十七散六拨拉，大九燕七，明十掐起。好，那么大家看到这三个字符，脑子里要能够形成这样的声音。那么将来在你和老师对谈的时候，比如说，那么老师就可以用这种方法去提醒你告诉你明十七散六拨拉，你要知道是在这里，大九燕七，明十掐起。那么在大九燕七明十掐起的时候呢明十掐起它就不需要说是掐起哪根弦了当它不说的时候，就是代表就是前面那根弦，而且这个燕是燕在七弦上面，那么这个掐起必定还是七弦，所以这个地方就不需要在掐起下面再写是哪一根弦了。好，这是第二段练习曲四的第二段。那么我把练习曲四的第二段完整的弹一遍。好，
这是这首练习曲的第二段。那么第一小节的后面实际上是重复练习前面关于隔弦八度的这种对隔弦八度音的这种敏感性。前面是拨拉燕掐起，下面是大九挑六。大九挑六这个音和四弦的空弦音是一个八度关系。下面一个指法，我们是用临弦保留指来明时挑六。明时挑六的位置跟三弦是一个八度音的关系。那么下面就过渡到了下一个小节，下面是大八半挑五，它跟三弦是一个八度音关系。明时挑五，明时跟二弦是一个八度音的关系，再拨拉。好，好，这是练习曲四的第二段。如果大家觉得视频有帮助的话，请大家订阅、点赞，谢谢。